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八五花依然是古偶市场的主力军。狐妖小红娘、月红片和竹叶片女主花落师蜜，杨幂涂山红红、刘诗诗、东方怀竹，包括之前赵丽颖与凤行、杨颖陈圆，还有网传唐嫣新剧搭档刘学义出演念无双，八五花都在认真拼事业啊。